兄弟姊妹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1年7月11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25篇第1节到第10节，创世纪41章37节到49节，使徒行传第7章第9节到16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管理权。伫昨昏咱有讲到着信仰的行动力。咱嘛看到伫约瑟的信心，以及伊的谦卑，并且为主所用，为着法老王解决伊做梦的困难。因为安尼就亲像伊建议法老王的，应该找一个真有智慧有能力的人来管理埃及。法老王认为，既然约瑟有上帝的智慧，伊比别人甚至埃及的术士更较有能力来解决伊的梦的困境。法老就认为伊有能力、有上帝的智慧来管理全埃及，就安尼来派伊担任全埃及的宰相来管理埃及。帮助因来度过将来所会拄到的饥荒年。创世纪41章37节到49节，埃及王甲伊所有的人神拢赞成这个计划。埃及王对伊的人神讲：“咱减会当找到一个人，亲像这个人有上帝的神伫伊的内面。”埃及王对约瑟讲：“上帝已经将这个代志拢指示你，可见无人亲像你遮尔聪明有智慧。你通管理我的朝廷，我的人民拢着顺服你，互你来管理。只有坐伫王位的我，比你更较大。”埃及王阁甲约瑟讲：“我派你管理埃及全地。”埃及王就将伊做的手感的手指来印感的手指来绑起来，挂伫约瑟的枕头甲伊穿幼地布的衫，将金盘链挂伫伊的颔领。王阁互约瑟坐朝廷的第2号车，开道的叫讲闪开。安尼，埃及王派约瑟管理埃及全地。埃及王对约瑟讲：“我是王，若无你的允准，伫埃及全地不准人随便办代志。”埃及王甲约瑟号名叫做撒法拿德巴拿亚。佮将希利波利城的祭司波提菲拉的查某囝阿西拉，互伊做某。约瑟就伫埃及地来出巡。约瑟开始伫服侍埃及王的时30岁，伊离开埃及王去埃及，甲全地巡视。7个好年当地会出产大丰收。约瑟收集埃及7个好年当所有的五谷，积聚伫逐个城，逐个城周围的产地的粮食，拢积聚伫附近的城内。约瑟积聚五谷，做甲亲像海边的沙，无法度来算，因为算袂了。约瑟是一位忠心的管理者。咱看伊对少年的时伫波提法的厝，伫遐来管理的时阵就是安尼以色列全家住伫埃及嘛是埃及王所想事，毋是约瑟的私心。使徒行传第7章第9节到16节，迄个第1位的殉道者司提反，伊被控告的时阵，
伊伫遐来见证，嘛提到着约瑟的代志。伊提到着约瑟的阿兄，因为嫉妒约瑟的这个德，讲话真德，就来甲伊害。但是呢，因为约瑟的忠心服侍，就得到上帝的保守，并且呢，得到埃及法老王的重视，指派伊做埃及的宰相，忠心来管理全埃及。不但是埃及得到保全，周边的国家人民嘛得福，更较重要的是上帝透过安尼，互伊来保全伊的家族全部的性命。所以段的经文安尼讲，这会族长怨妒约瑟，甲伊卖去埃及，毋过上帝甲伊同在，救伊脱离一切的灾难，佮使伊智慧，互伊得到埃及法老王的关爱，指派伊做埃及的首相，甲王宫的总管。后来，埃及甲迦南全地发生饥荒，引起大灾难。咱的祖先无粮食通食，雅各听到雅各有粮食，就找咱的祖先去遐。这个是头一遍。第二遍因去的时阵，约瑟对伊的兄弟表明伊的身份，对安尼法老遮捌约瑟的家族。约瑟找人去请伊的老爸雅各甲全家族75个人，拢去伫埃及。雅各就落去埃及，后来伊甲咱的祖先拢死伫遐。因的遗体互人运到示剑，埋葬伫阿伯拉罕用钱对哈抹的子孙买迄个墓地。诗篇25篇第1节到第10节，上主啊，我的心神仰望你，我的上帝啊，我信靠你。毋通互我失败直到见效，毋通互我一对着因为赢我来看口。所有听候你帮助的人，一定袂直到见效。为拄着见效的是遐个无缘无故背叛你的人。上主啊，求你将你的路指示我。将你的道路教示我，求你用你的真理引带我，教示我，因为你是拯救我的上帝。我规日听候你，上主啊，求你为记得你的怜悯甲慈爱，因为你对古早就安尼对待人。求你毋通记掉我少年的时的罪过甲过失。上主啊，求你照你的慈爱，因为你的恩惠会记得我。因为上主良善及正直，伊要指示罪人行正路，伊要用公平引带谦卑的人，用伊的道路教示谦逊的人，守伊的约甲伊的诫命的人，上主拢用慈爱及信实来款待因。求主帮助阮受呼召，得到差遣，成做一个忠心的仆人。尽阮管理的责任，无超过界，无徇私，会亲像保罗教导听的诗篇所讲的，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是求主你的旨意在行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